哈哈雨，看着韭菜多美。赶紧吃呢，这不吃又老了。这里叫黄芪椒。俺准备做啥饭？还是芥末。俺这个吃了人多嘛，我就不管你了。面和大连鸡蛋。妈，这个冒出来打散鸡蛋吧。打散就打散哟。打散也好吃。浇上这个鸡就行了，这些韭菜，这切来叫黄芪椒，浇好红红的。放些盐。走哪走？晚上搁这都磨的了。